恋爱的时光是人生中最幸福的事情。扎赫拉和莫德正在经历人生中最幸福的时刻，在这大山深处，没有婆婆的阻挡，没有来自周围诧异的目光和声音，两人肆无忌惮地在这里享受着幸福的二人世界。莫德无微不至的照顾让扎赫拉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幸福快乐，笑容无时无刻不是挂在脸上的。游牧民族的生活由于是要到处游牧，像这样的小房子、帐篷大路边上有不少。因为游牧是当地古老文化，这些石头房子都是政府建造的，也有一些茅草屋帐篷是个人搭建遗留下来的。这些小房子存在的意义就是供过往的人居住。带来的食物已经吃完了，莫德现在必须出去购买食物回来，叮嘱扎赫拉在这里等他，他很快就会买到食物返回来的。扎赫拉也是对莫德有着绝对信任的，这要是换做别人都会害怕，莫德这一走把自己丢在这里不回来了。当然莫德不可能是这样的男人的，但相信现实中这样的男人绝对有，而且还不少。不是每个女人都能遇到像莫德这样老实好男人的，更多遇到的是像渣男丈夫那样的渣男。之所以是渣男，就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。女人们一定要在外出的时候多个心眼，不要被渣男丢弃甚至谋害了。你能想象在这荒郊野岭的地方有一家披萨店吗？没错，这就是一家披萨店，为来往的客人提供美味的披萨。伊朗位处东中地区，自然条件匮乏，但却盛产油气，但这些资源只掌握在少数人的手里，所以穷富差距大到你想象不到。穷人穷到只能依靠自然条件而生，富人却穿金戴银住在宫殿里面，是穷人所触碰不到的存在。不像我们国家人人都能享受到平等的权利，对待穷人多有关照。莫德回来的时候，扎赫拉和宝宝已经坐在凳子上等睡着了。扎赫拉真的很幸运，离婚带着3个孩子还能遇到莫德这么好的男人爱她，让我们女人看了真的有点羡慕嫉妒恨。为什么我们就遇不到像莫德这样的好男人呢？真是人比人气死个人啊。今天是在这个小屋子里居住最后一天了，莫德和扎赫拉在这里吃完披萨就准备出发去寻找下一个落脚点。他们那里和我们不同，我们长久住在一个地方才会感到安全感，他们那里则四处游牧，心灵才会更有安全感，更新鲜快乐。但随着时代的发展，当地的人都已经建起了房子村庄，不再过四处游牧的生活了。扎赫拉和莫德现在就是在体验神圣的游牧生活，他们希望在游牧生活的过程中，祖先们能够保佑他们俩顺利的结婚，永远的生活在一起。一家3口吃披萨的样子太幸福了，相信祖先们也会保佑这对有情的年轻人的。莫德手里拿出来的是美味的葡萄酒，但是酒精含量很低，根本就达不到酒的标准，只能算是饮料。因为伊朗的法律规定人民不能饮酒，所以也就没有人生产酒。虽说没有酒，但是有各种好喝的果汁饮品代替。那么如果你想戒酒去伊朗，就一定能成功，因为在那里你买不到酒。吃完披萨，莫德再收拾垃圾带走，这是规矩，也是自觉，每个在这里居住过的人都不能把生活垃圾遗留下来，这样是对自然真主的不敬，没有人会这样做。走之前要还原房子，和来时一样关好房门，然后再离开。这些小房子也是旅游的好去处，如果你也想去体验户外游牧生活，可以带上你的爱人一起到天边来体验一下这天堂般的生活，但是一定要有一辆车和足够的生活用品，其中锅碗瓢盆、水壶、棉被不能少，因为山区没有水源，你需要到有水源的地方储备足够的水。在这里还有一个最大的好处，就是汽油便宜，你可以开车游遍整个伊朗山区。姐妹们特别提醒，在出发前你要确定身边的伴侣是不是绝对信得过，不然就会来的时候好好的，突然回不去了。宝宝很享受和爸爸妈妈一起坐车旅行的过程，从来都不哭，累了就睡，睡醒了就玩。很幸运，莫德在天黑之前找到了一处小屋，远处看去像是没有人居住的。
莫德停下他那崭新二手包浆的汽车下来查看，很幸运这里面并没有人居住。莫德赶紧拿开压在纸上的石头，和扎赫拉准备今晚住进去。看来莫德又要度过一个美妙的夜晚了。طب انا بخصوص المشي تصور نفسك